今天这个视频啊，我会帮助到每一位书法人挑到适合自己的狼毫小楷笔，因为只要你练字写小字，狼毫小笔呢是你绕不过去的。我相信大家或多或少会跟我一样，在用狼毫笔的时候遇到这几个问题，比如说像这样的笔，它的弹性很假啊，里面有很多尼龙，不是狼毛的狼毫笔，还有很多像这样的笔头，你写着写着呢，它的毛料越来越少，然后再掉毛，特别的稀疏，没有力量。这个待会儿会分析到。还有呢，像这样的笔，一开始用的时候挺好的，越写越凸，表面上平平的。那么甚至呢，很多人会疑惑，为什么狼毫笔啊，从几块钱的到大几千的，跨度会这么大？那接下来呢，我会跟大家解密一下。好了，我叫九度，我是名报书法工作者。2025年，我们很荣幸可以和一位非遗传承级别的制笔大师反复沟通、修改，再做细节的微调。那么最终呢，我们做出了一支我认为还不错的狼毫小楷笔，它巨锋顺心，经久耐用，握感舒适。我给这支笔取名叫提心炼意。书法这件事说到底就是修行，每天练字其实就是在练心。要挑选到一支好的狼毫笔，我们撇开收藏，主要是看原料还有工艺。那接下来我从多年实践的这个经验来跟大家谈谈以下的4点。那第一个点呢，就是出墨量。我们所谓的狼毫不是大灰狼，而是黄鼠狼的尾巴。大部分的狼毛其实呢，出锋都不会太长，做出来的笔呢也不会太粗，所以我特别在意它能不能多储存一点墨。我很多视频的脚本啊，线上直播课的批改直播大纲，我都会用一支狼毫笔这样在熟纸上去写，这样我蘸一次墨要写很多很多字。如果你储墨量够，我的节奏就不会被打乱，我的墨色就会比较线性，你写起来自然就会比较的流畅，心情也会比较的平和。其次，你的储墨量好呢，有些线条可以让你有能力写的饱满一点，特别是遇到线条比较厚重的，或者是超精体个别笔画都是会比较重的。第二点呢，就要讲讲一支狼毫笔的流速了。狼毛呢，天生要比羊毛在物理上有些不同，它的流速就会比羊毛快，所以如果你流速太快，在写生宣的时候，就会阴墨；如果在写熟宣的时候，就会写得太滑。如何做好一支笔的流速？那么原料部位的选择上非常关键。我举一个例子，如果你用尾巴的尖部，这个部分黄鼠狼天生跟地面摩擦比较多，它本身就比较单薄、比较脆弱，所以你没写多久啊，它的这个笔就秃掉了。这也就是为什么有的狼毫笔是狼毫，但是它价格比较低。那么还有呢，如果用尾巴根部，你会看到这里有底毛、有绒毛，然后毛也不长，它的稳定性不强，就这点毛根本做不出一支笔，所以它的原料上要东拼西凑，破坏了它的统一性。所以我们用了这个位置，毛料一般它的品质是比较好的，所以它的流速得到了保证。那可以适用于各种各样的纸。我试到过一支狼毫笔，在转折的时候，它就不听话了，它就不聚锋了，它就是突然有一块方的东西给你折出来了啊！我觉得这个是工艺来决定的。所以一个工艺比较好的狼毫笔，在书写的过程中，能够让你长期的保持在一个尖齐圆健的状态。无论是你在写祖崔良这种横画、粗细变化比较跨度比较大的字，还是你在写曹金体、魏碑这种比较竖笔画比较有力量的字，又或者是你写王羲之的小楷哪怕是稍微大一点的字，铅丝印带，这些都是需要聚锋能力强的笔来给你做支撑的。所以有非遗制笔大师的帮助，我们在这一方面特别的放心。工艺它会影响的第4点是我比较看重的，就是一支狼毫笔的韧劲，也就是它的寿命。羊毫笔特别注重锋影，我们可以回看这期视频。那如果是一支原料又好、工艺又到位的狼毫，它是可以陪你写很久字的。比如我手上的这支提心炼意，你们可以看到它的状态，我应该是用了半年以上的。无论是干的时候它的笔头的造型状态，还是我写的时候，基本上始终可以保持在一个聚锋又听话的一个状态。所以这支笔我们的设计初衷呢，不是追求第一下有多么的锋利，而是你越写越顺，越用越稳。最
最后再讲一讲外观啊，我们用的是3年以上的老玉竹，拿在手里很轻。笔顶用的是花牛角，参考了很多民国制式的老毛笔的这个比例，不花哨，很耐看，它的存在感很低，不会打扰你写字。这支笔啊，说狼毫小楷笔，但其实我的经验来看，只要是0.5厘米到2厘米这个范围的小字，楷书、行书、草书，我认为它都是可以写的。在正式上新之前，其实这支笔我们内部的学员测试了大概有大半年，可以说是100%的好评，我们才敢把它在年底拿出来跟大家见面。提心炼意，它不是一支取巧的笔，它是一支更愿意陪你慢慢把字写稳写好的笔。好了，我叫9度，我是一名858工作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